兄弟们炸！今天给你们看一下资源啊，就这个塘，可能有上千亩啊，从那一头到目前为止看了不低于20个，这个江湖人称土包子啊。然后你们看到处都是这个像土包子似的，那头还有这个塘，估计有，反正不低于1500亩，反正两头看不见头啊。就这个水啊，到处都是浑的，到处浑水啊。到年底的要冲刺了啊，还有1个月过年了，为了能凑上华字啊，加油干啊！